JC Conf 2018精彩议程，由 Soft Leader 松林科技保险核心系统领导厂商 ，OS 号召各路顶尖人才携手放眼亚太 ，Line 拉近你我的距离，赞助为您播出。好，各位大家，午安哦。那接近中午的时间，那很高兴各位给我这样的一个时间。那其实 Oracle 呢，大家都众所皆知，而且其实从在上的时代，我们就支持有关于教育这样的一个方案哦。那今天的话，大家花一点这个简单的时间，各位稍微介绍到底这几年来我们到底做了多少的一样的事情哦。好，那大家首先跟各位自我介绍一下，我姓杨，叫雅致，我的英文名字是 Francine 杨，我本身负责呢甲骨文学院 Oracle University 在台湾、香港、澳门，还有包括福建跟海南，而且有超过大概十一二年的一个时间，都专注在做有关于甲骨文Academy 的在学术方面的一个推广。很高兴呢，借由这个机会跟各位宣告一下，大家都热衷所期待的呢，各位所熟知的 Oracle Java One 呢，我们在今年正式的已经更名为叫做 Oracle Code。那在这其中呢，事实上我们借由这个 Oracle Code 这样的一个方案，我们其实让在 Sidetrack 呢，我们有个针对学生哦，这尤其是非常初学的一个这个教育的单位呢，我们希望能够引领更多的小孩子从小就接触有关于 Oracle Code for Kids 的这样一个活动哦。那这个日期呢，今天是19号，就在明天20号到21号会有个先行的，在周末呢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 workshop， 我们欢迎针对的是10岁到16岁的学生，而且每天有超过400位的一个学生呢会借由这样的一个活动，在这当中呢，我们会邀请到的 keynote speaker 包括Oracle 所一直常年在支持的卡内基美浓非常知名的兰迪教授，他所在最后的演讲所宣告的这个有关于他兰迪教授的一个，我想在各位在学这方面应该非常知道这样子的一个人物哦，他所开发设计在卡内基美浓所有关于 Alice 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免费教学软体，它是属于一个 3D 的一个免费的 software， 那可以借由这样子的话让初学者来学 OO 的一个概念跟物件的导向。那在这当中呢，我们 Kinoski 会给一个这样的一个 speech， 那在这当中引领呢还有包括 Python，各位这几年呢，我想各位在座的可能已经有开始学习了，有关 Python 啊 ，Scratch 是 Stanford 大学他们所专心研发在这个中小学希望借由一个初学的这个部分呢 ，learning 有关 coding 的部分，那包括乐高的 Milestone。EV3 那也是我们专注于在 Java Embedded 到怎么样跟机器人做学合，在这个最新的有关于 STEM 的一个教育，从小开始呢就能够学习有关于 Java 的一个相关的一个课程。好，那各位稍微介绍一下 Oracle， 我们在教育的这一块呢，其实早从1993年哦，所以超过非常多年的一个时间，我们就有 Oracle Academy 一个这个方案。那 Oracle 到现在目前为止呢，我们可以堪称我们是目前业界有关于资讯科学教育或科技教育这一块呢最完整的一个方案，因为我们非常 Oracle 有非常多的知名的一些技术，不管是 Java 啊、Database 啊，更高 High End 的这样商用应用啊、CRM 啊，或是 HCM。就人力资本这一块呢，都是我们专注的部分，所以我们把这些最核心的资源都提供给学术来做使用。那各位所熟知的像可汗 Academy， 大家应该都知道，就是线上最大的到目前为止已经有非常多的这个点阅量跟教师在这个这、就是由 Oracle 呢我们所长期在支持的一个方案。好，那截至目前为止呢，我们已经有超过全球128个国家128个国家，因为这数字持续在增长，我们每年都会有一些新的国家加入这样一个方案，有超过630万的学生受惠于 Oracle Academy 一个方案来跟我们一起做 coding 哦。好，那跟各位所知道说这样子一个方案呢，是让我们在首先从奥巴马的时代，因为 Oracle 的我们的这个 founder 之一哦 ，Larry Ellison 是奥巴马时代的一个政策顾问，包括到现在川普的一个政策顾问，就是我们的Suffer， 他我们的财务长呢也是政府的一个财政的一个顾问，那我们提供了跟美国政府单位呢签了一个相当大的一个合作，我们希望能够支持呢
在这个$200 million哦，那希望能够有23万超过在或是1100个学术的单案能够加入这个方案，因为我想全世界在这几年呢引领而来的是希望从像英国从5岁开始就有学习有关于城市教育的这一块哦，我们希望能够发掘源源不绝的更多的 develop。那我们合作的单位非常多，除了这个跟这个政府单位之外呢，我想各位所知道的，像 ACM 全球知名的有关于这个资讯科技教育的话这一块这个专业的一个这个 association 哦，那还有包括 Raspberry Pi， 我们也跟他合作有关于在一个专案，然后我们 deliver 全球1000套的这个 Raspberry Pi 的一个这个专案的一个实验的一个导件哦，提供给更多的学校的支持他们在研究这一块。那最上面的叫做Bluehome 的这个一个部分呢，是在英国一个非常知名的公司，他呢有提到了就是他们做世界上最跑得最快的一个车子哦。那我们希望透过跟这个机构来合作，提供给中小学生哦，刚才提到了像 Alice， 我们希望他们借由 Alice 的初阶的一个入门呢，来学习有关于 coding 的一个程式的教育。那我们也跟很多的这个CS teacher 啊。Computer Science Teacher， 还有像中间这个Intel， 我们支持 Intel 的一个专案哦，提供个奖学金给学校的学生能够砥砺在这个学习的部分。还有在EduTech， 这是目前在学术领域哦，高等教育哦非常知名的一个年度的论坛哦。那还有帮各位所知的这个 DevOps 的话，也是非常针对在 Developer 的一个专注的社群，我们都有大大小小在全球各式各样的一个活动。好，那我们希望能够达到不仅是双赢 win-win， 包括政府也好，我们本身企业也好，或是学术机构，还有包括学生，希望能够建立到他们学习到所谓21世纪最领先的一个问题解决能力呀，还有包括城市设计的一个基本的技能，还有整个产业的一个这个最新的一个技术，希望他们能够在衔接有关于job ready 的这一块呢，可以这个是无缝接轨。好，那各位另外一个让各位关注一下，就是事实上我们在美国的矽谷总部哦，我们跟那个design 的 Tech High School， 我们投资这个Tech High School， 然后550名的学生投资了超过$4300哦，4300块的万的那个美金呢，我们提供了他不管在硬体啊、软体啊、线上课程，然后我们也聚集了很多 Oracle 在总部呢专业的技术人员到校来提供我们最新的一个的技术，所以这所高中的学生呢非常的幸福哦，他们在从高中时代呢就得到了青少年有关于最专业的一个矽谷的一个这个技术的一个能力哦。那在这个学校呢，目前已经在矽谷已经营运了1-2年了。那我们希望培育更多的这个人才，作为我们一个标杆的一个典范的一个学校。好，那再回归到有关于到底我们提供什么呢？我看到这张图我就还蛮零零总总的哦。我们不仅支持在最底层的 technology， 我们提供学校免费的软体，只要他们做学术的使用都可以做下载，包括 Java 啊、database 啊，所以各位只要到 OTN 的贵。全世界最熟知的 Oracle 全球最大的一个技术社群叫做 Oracle Technology Network， 都可以去下载哦，免费下载。它的时间的话，不仅是一个月，你可以持续的，只要在学术自学也好，或是学术使用、研发、研究啊，或是育成创新中心都可以来做一个，包括 database， 而且最新的还有像 cloud 的一个软体哦，那各位都可以尝试的去做这个下载跟使用。那再来呢，往深的话，我们往上的话，我们也有提供像教学的一个教材，我们有自行研发有关于支持学校教学也好，或是社团呢，你们可以用这样的一个教学的一个教材。那我们也提供这个 training 啊，那包括 in class 啊、线上啊，或是社群的这个 training， 或是我们提供有关客制化的，可能是专题演讲，各位学校单位或是相关的学术机构、研究机构呢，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做一些安排哦。
好，那当然的话，我们也跟 Oracle University 来做一个合作，就是希望能够，如果有兴趣的话，想要得到 Oracle 专业的认证呢、哦，我们提供就是75折，就是目前 Oracle 认证里面最低的一个合理这个价格，就是只要是我 Oracle Cam 的会员，都有75折的一个这样的优惠。那我们也专注像这个 community， 像今天的话就是 Java User Group， 所这个主持人的是 community， 那我们也提供像组织自己也有组织像 Oracle Developer 的 Community， 那GoJava.com 呢也是我们所支持一个全线免费开放的一个线上的一个资源，类似 MOOC 哦。那最右边右上角这个呢，跟各位所知道的就是 Oracle 年度的一个盛会，叫 OOW， 我们简称 OOW， 叫 Oracle Open World。那它是一个为期一天哦，一个星期。在超过40000的参与的人，那有非常多的课程，所提供的呢就是 Oracle 最新的年度的一些技术哦。那跟各位所相关的呢，当然就是所谓的 Java One，Oracle Java One， 现在已经叫做 Oracle Core One 的这样的一个聚会哦。那各位如果有机会的话，也可以到我们的矽谷、哦、这几天呢，其实已经积极的热烈的一个展开哦。那也有一些线上的直播、哦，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透过 Oracle 的这个 Facebook 的粉丝专页呢，都可以有这个相关的这个。直播的一个speech。好，那我们的课程的学习路径呢，我们从最基阶的刚才提到像Alice 就是卡内基美容的这个兰尼教授所开发的，还有包括Greenfood 是英国肯特大学的一个教授，他所我们也支持研发的一个课程。那到初阶再往上了，有关于 Java Fundamental、Java Foundation 这样的一个课程呢，还有最新的像 AI 在 Machine Learning 的一个这个学习呢，我们都提供有关于线上也好 ，In Class 也好，这是我们的这个学习的一个路程。的这个学习的路径。好，那这是一个细部的一个这个介绍、哦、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随时欢迎呢就是到我们的网站上面有一些细部，甚至于呢跟各位这个强力放送一下，就是我们在11月20号吧有截止报名的是我们最新的这 Java Foundation 的课程，如果有兴趣的话也欢迎到我们的线上以你这个在台湾最后的毕业的一个学校、哦、就可以来加入我们的一个课程。那是它是现在提供的是有关于74线上啊，华语的教学哦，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那学成之后呢，就会有我们专业的这个这个证书，还有就是希望愿意各位呢可以去考我们专业的认证。好，这边是一个我们细部的介绍。那我们最新的呢，事实上又不断的去衍生我们所提供的资源，包括我们叫做 Oracle Academy 的 Education Bite， 这里面呢不仅仅是 Oracle 的东西，还有包括 R、Hadoop。IoT 还有 Big Data 还有 Data Analysis 这项整个我们这所谓金字塔的学习呢涵盖的，希望各位呢除了这个Java 之外呢，很像 Database Scientist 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整个从底到上的一个学习的计划、哦、那我想各位这几年也非常讲究的就是有关于 Starbucks 公司的一个这个生态系、哦、我们鼓励学校的学生老师出来创业，那甚至于在我们也会去挟持协助呢这些所谓的创新的公司呢怎么样呢透过我们在合作的一些新创公司呢给予他们一些建议哦。我们在我们的网站上面也提供了现在已经有6支这个相关的影片，我们邀请一些新创公司的领导、哦、来给各位来做一些创业的一些建言哦。好，那认证的部分呢就是我们所对应的在我这一块呢 Oracle Academy 我们已经有包括 Java Foundation 它所对应到一个专业的认证哦，国际的一个证照，还有包括 Database Database Foundation 也有这个对应的一个证照。好，那我们提供的 Java 也是最新的、哦、就是最新的叫 Java 11哦，各位都可以去下载我们一个相关的资源。好，那我们也提供的是最新的这个领先的资源，还有包括线上有很多零零总总的一个资料库哦，那各位可以透过这个一个非常轻松了解到所有的作为一个 landing page 哦来熟悉这样的一个部分哦。那除了我们本身的网站呢，事实上我们全力在支持所谓的这个经营我们的 social media， 包括 Facebook、Twitter、Instagram、YouTube 都有我们非常多的这个资源的一个这一块、哦、好，那再来的话跟各位这个
很各位跟各位 say 个 hello， 就是有关于我想参加过蛮多次的有关于 Java Conference， 应该对我们这个Java 的 guru 哦，就是这个 Stephen Chin 呢非常的了解哦，甚至熟悉他，甚至在今年的 Java Code One 呢也有演讲哦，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他本身是本来在社群经营非常的好哦，成功，现在已经在 Oracle 这个OTN 呢这个部门来所合作，他持续的在全球引领跟这个给这个相关的一个 speech 的建议哦。那跟各位这个稍微分享一下最新呢，每一次呢都会有 Java Duke 的一个 personality 的一个介绍哦。那跟我们最新的这个形象呢叫做 Racer，我想各位这个有关于这个极速竞技的这一块呢，相信是有关于所有 Java developer 所这个本身性格里面呢所引领非常重要的一块。那本身呢，我们这 Stephen King 呢也是非常重要的 racer， 他也的喜好呢就是在世界各地，甚至于在 Java 的这个这个有关于这个 develop day 啊 code day 的时候呢，他也常常就是到世界各地去做这个巡回哦。好，那我的时间呢还有这个介绍大概到这边，那我也提供影片留在这边，可以也有带一些连结，各位呢可以欢迎呢，如果会后的话有希望能够跟我多一些交流，我这边有一些名片，我们可以先做一个这个交流，之后呢有些进一步合作的部分，或是各位有任何的想法都非常 open mind， 希望能跟各位做一些这个接触跟了解。好，谢谢各位的时间。好，那各位如果还在做的话，就是我稍微分享一下我们最新的一个影片哦，就是有关于明天在Oracle 总部呢，我们所支持的这个活动叫 Oracle Code for Kids。I think today I'll be happy and I'll learn how to code and do all the things I want to do.更多的话各位其实可以长期的关注有关于 Oracle 的一个Facebook 啊 Instagram 啊YouTube 啊，我们都有非常除了这个最新的一个技术之外呢希望各位持续的跟我们引领我们跟着我们呢一起 Racer 啊，就是有关竞速的部分。谢谢。